小猫，头戴小帽油条，热气腾腾，生意很好，忙碌的他总是起早贪黑，为了生活他不怕辛苦劳累。站在摊前的精神抖擞，没有空闲的四处张望，来来往往的人群熙熙攘攘，有人卖油条，他心里就欢畅。他在街头卖油条，为了生活，他想日子能够幸福快乐。虽然忙碌辛苦，却不曾退缩，只为那碎银几两努力拼搏。夜晚来临，他数着零钱，星光点点，他笑容灿烂，明天的生活依然充满希望，他的故事在街头向未流传。